个东西好好的，你又要干嘛？天气太冷了，我要把这个改装一下，做一个震撼世界的壁炉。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月儿飘啊飘啊，船儿也摇啊摇啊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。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，煎熬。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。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月儿飘啊飘啊，船儿也摇啊摇啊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。表哥，北漂到了。先一起来搬一下冰箱。大冬天的，你买个冰箱？那你说冰箱什么时候买？你知道冰箱是干嘛用的吗？那冰箱不是冰柜的吗？懒得跟你说，先卸下来。冬天来了，买一个好一点的冰箱可以囤货。这是他们的新款华为神机57冰箱，哪里是啊？我就没找到比它还便宜的双系统大冰箱，还是0千的，机身才60立方，能直接嵌入衣柜。说明书上说这个双系统智能快，保鲜还好，馒头和菜一起放还不串味，这还不闪？外观好，功能好，价格还好，给爸妈也买一台吧。行，你看着办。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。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月儿飘啊飘啊，船儿也摇啊摇啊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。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，煎熬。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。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月儿飘啊飘啊，船儿也摇啊摇啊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。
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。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，煎熬。来吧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你说人生如梦，我说人生如酒，哪有什么不同？不都一样朦胧，朦胧中有你，有你跟我就已经足够，你就在我的世界升起了彩虹。简单爱你心所爱，世界也变得大了起来，所有花都为你开，所有景物也为了你安排，我们是如此的不同，肯定前世就已经深爱过，讲好了这一辈子再度重相逢。简单爱你心所爱，世界也变得大了起来，所有花都为你开，所有景物也为了你安排，我们是如此的不同，肯定前世就已经深爱过，讲好了这一辈子再度重相逢。你老是研究这些华而不实的东西，你觉得有意义吗？人生嘛，本无平淡，7分为家庭，3分总得为自己。讲好了这一辈子再度重相逢。